媽咪，你是港式奶茶。叮叮，天星小輪的汽笛聲里，媽咪往我書包裏塞了盒維他奶。我咬着菠蘿包追在她身後，她的波跟鞋在石板街上敲出清脆的節奏，像給了茶餐廳外禪角搖晃的風鈴。那是颱風天前的悶熱午後，我們被困在油麻地果欄的雨棚下。媽咪突然掏出一把印着福臨門的紅色塑料袋，套在我頭上當雨帽，要像蝦餃般裹緊啊！她說着把另一紙塑料袋紮成蝴蝶結係在腰間，拉着我衝進雨幕。我們踩着水花跳過彌敦道的霓虹倒影，裙擺上的塑料袋在風裏鼓成兩盞紅燈籠。深水埗的唐樓樓梯間永遠飄着藥材香。那天我偷吃光整罐加應子，肚子痛得縮成蝦米。媽咪舉着電筒在百子櫃前翻找，忽然唱起帝女花，落街冇錢買麵包。她將甘草片塞進我嘴裏，指尖殘留的陳皮香混着涼茶鋪的蒸氣，竟真讓絞痛隨着老風扇的吱呀聲漸漸消散。最難忘是期末考前夕，我躲在旺角信和中心翻漫畫。媽咪舉着剛出爐的雞蛋仔找遍整棟樓，最後在扭蛋機前遞住我。她沒說話，只是把熱騰騰的雞蛋仔掰成小塊。我們坐在樓梯間分享，奶油香混着冷氣機的嗡嗡聲。她忽然說：漫畫裏嘅英雄都要返學㗎。中環扶手電梯的鋼化玻璃影着媽咪發燒的銀絲。她仍穿着那件洗得發白的碎花衫，卻總能從帆布袋裏變出奇蹟。尖沙咀街頭藝人表演時遞來的熒光棒，廟街夜市裏會發光的棉花糖，甚至是從叮叮車票根折成的千紙鶴。那天他教我認路牌，記住啊，迷路時就找紅色小巴，他們永遠識得返屋企。現在每當我走過海港城的聖誕燈飾，總會想起媽咪手織的無線圍巾。她用菜市場找零的無線頭，織出彩虹般的溫暖。那些藏在咖喱魚蛋辣勁里的關心，在鴛鴦奶茶甜苦交融中的呵護，原來早把香港的煙火氣釀成了最綿長的母愛。媽咪，你真好，像港式奶茶般濃醇，像雞蛋仔般窩心，是這霓虹森林裏永不熄滅的暖光。